这一讲的坐标是德农馆一层的702号房间，我要带你去看一位非常优雅的裸体美人，她就是安格尔先生的代表作《大宫女》。同时，我也想借安格尔的这幅画来跟你聊聊优雅这个和法国紧密相连的关键词。优雅经常被用来形容法国的女性，这几乎已经是全世界公认的了。我们就来随便说几个名字好了，时尚界的可可、香奈儿、Coco Chanel、影星于佩尔、Isabel Huppert、苏菲、马索、Sophie Marceau、作家波伏娃、Simone de Beauvoir、杜拉斯等等、Marguerite Duras。法国女人的存在感真的是很强，但为什么那么多不同的女性形象最终都还是会给人留下优雅这个总体印象呢？而所谓的法式优雅又到底是一种怎么样的气质呢？大宫女这幅画就刚好能从艺术的角度给我们提供一点线索。这幅画很有名，也是本人非常喜欢的一件作品。我家的卧室里挂着的就是她的复制品。画里一位全裸的宫女背对着观众，她优雅地侧卧在床上，头微微地转过来，温柔地望着你。这位宫女的身材很修长，身体给人的感觉非常柔软，浑身的皮肤都呈现出一种像陶瓷一样的光滑质感。一般人看这幅画最先注意到的肯定是宫女那柔美的身体，细心一点的人会去观察她所处的环境，还有她身边那些非常有异域风情的小摆件。宫女的头上包着头巾，手上拿着红色的孔雀毛扇子，右脚边还有一个烟袋，这些都在暗示你这位大宫女她来自奥斯曼帝国的后宫。而所谓的奥斯曼帝国也就是现在的土耳其，对于欧洲人来说已经算是东方了。不过我讲这幅画可不是因为什么异域风情，反而是因为这位土耳其的宫女身上有很多不异域的东西，在她东方风情的表面下其实还是经典的西方审美。另外这位宫女的优雅还非常有代表性，从她身上我们还能看出一些优雅的渊源。我们就先来拆解一下优雅的几个方面。首先在外形上，优雅对应着一种庄重的美。第二在举止上，优雅要求安静得体，要有一种举重若轻的感觉。第三在风格上，优雅意味着简洁和克制。我们回过头来看这位大宫女，她为什么那么美？因为她就是按照西方古典主义审美的标准而被创造出来的。你看她的脸，那可不是安格尔的原创，是她从300年前的文艺复兴大师拉斐尔那里抄来的。你可以看看拉斐尔的以中圣母，安格尔就是把这幅画里的圣母头像直接搬到了大宫女身上。众所周知，拉斐尔笔下的圣母最为经典，而这经典也是从古希腊和古罗马的文化那里传承下来的。由此可见，传统的西方古典主义审美是多么的历史悠久。另外除了美貌，神情也很重要。大宫女脸上的表情保持了圣母的庄重和肃穆，因此即便她的眼睛是正视着观众的，却丝毫没有挑逗的意味，反而给人一种敬畏的距离感。这就是优雅的必要因素，庄重，因为优雅是不可轻慢的。接着来看大宫女的姿势，她是侧卧在床上的，而且她这种卧姿可以说是古典美女的标准睡姿，很多大师笔下的女神都这样横躺过，比方说提香的名作乌尔比诺的维纳斯。这主要是因为人在侧卧时肌肉比较放松，会呈现出柔和的线条，而且由于身体的每一个地方都被支撑着，就很容易摆出一些随意的姿势，而不会有紧张感。另一方面，这种姿势也会显得非常安静，从举止行为的角度来说，这也是优雅的一部分。讲完了外貌和举止，我们再来看看风格。大宫女的装扮非常简洁，身上只有头巾、羽毛扇和手环这些饰品。另外他所处的环境也是极简的，只给了非常有限的信息去交代重点，从而给观众留出了巨大的想象空间。你想象一下，如果这位宫女真的一身珠宝和华服，那她身上的优雅气质就会马上消失了，因为优雅就是需要简洁和克制的。上面所讲的这些都是我在借用大宫女这个人物对优雅的形象所做的一个分析。她虽然来自东方，但本质上还是一位西方美人，在她身上西方古典主义的审美得到了最好的体现。不过优雅的核心难道只是一套外在的形象标准吗？当然不是，优雅它是有一套内在价值的。那这套内在价值又是什么呢？在这里我个人想提供一种解释。你看优雅这个词，法语叫 elegant， 英语叫 elegant， 其实是同一个词来着，它的词根是 lake， 也就是选择的意思。所以优雅这个词真正的含义是在精心做了选择之后，舍弃了多余的东西，从而达到的一种克制和简洁。这说起来容易，其实非常难，难就难在选择，选对了才是优雅，选错或不选都很容易翻车。还是用这幅画来举例，我们换个角度去思考，大宫女是被安格尔创造出来的，所以她的优雅也正是安格尔所做的选择。那么我们能不能从画家的创作上去发现优雅的精髓呢？很幸运，安格尔真的是个很好的例子，因为他做了非常棒的选择。首先从整个画面来看，安格尔非常精致地描绘了一些细节，比方说床单的褶皱、扇子上的羽毛、宫女头巾上的纹理。安格尔是雅克路易大卫的徒弟，也是新古典主义画派的一名大将，写实功底非常厉害，他的一笔一画都栩栩如生。但同时你又会发现安格尔也省略了很多信息，比方说画里的背景就是一大片黑色，帷幕和床单也没有什么花纹，就是简单的深蓝色。这样一处理，整个画面给人的感觉就是重点非常的突出，但同时也有很大的想象空间。其次在这幅画里，安格尔的用色都非常的克制，因为新古典主义画派一向认为色彩是仆人，线条才是主人。
这幅画的颜色就非常简单，而且搭配的也很好，宫女的陶瓷肤色和背景里的深蓝色以及黑色都很搭，剩下来的都只是一些点缀的颜色了。第三点也是最有趣和最吸引人的，那就是这位宫女的上半身明显过长，有人说她的脊椎骨比正常人起码多了3节，这当然不是安格尔所犯下的低级解剖学错误，而恰恰是她刻意的选择。安格尔深信线条越简洁，作品就越具有美和力量，所以为了让宫女背部的线条能呈现出一个非常完美的弧度，安格尔牺牲了解剖学，特意为她拉长了脊椎骨。这个其实很容易理解，你只要想象一下，如果将大宫女的脊椎骨哪怕只是缩短那么一点点，这样的话她的背连接到臀部的时候是绝对不可能形成弧度那么大的一条曲线的，它会变得偏笔直一点。这也正是为什么你看这幅画的时候，即便会察觉到宫女的身体过长，但那种曲线的流畅感还是会让你忽略掉这一缺陷。很有意思的是，这幅画还启发了100年之后的毕加索，他就曾经画过一幅立体主义的大宫女。其实也不难理解毕加索会受到安格尔的影响，因为立体主义追求的也是线条和构图，只不过是更为超现实罢了。好，关于安格尔的大宫女我基本都讲完了，你现在应该能理解画家之所以做了那么多精心的选择，比如用色的克制，呈现优美的线条等等，就是为了把女性的优雅描绘成一个非常极致简单的状态。追求简洁，回到本质，这其实是从柏拉图以来一直贯穿西方思想的经典理念，它不光体现在艺术上，也留在了法国人的生活和意识中。所以香奈儿才会说，奢侈其实是那些不被看见的东西，因为奢侈就如同优雅，它的本质都是选择和舍弃。但这种本领并不是天生的，它是良好教养的产物，也是文化熏陶的结果。所以当你在看见那些总身穿着一身黑色或灰色记衣服的法国女人，在被她的美打动的同时，你也要想到这种美其实一点都不简单。首先这节课我们说到的关键词是优雅，通过安格尔的这幅画，你可以看见优雅的核心，那就是追求简洁，回到本质。从表面上看，大宫女创造了美术史上一个经典的女性形象，这个形象传承了西方古典主义的审美，体现出了庄重的外表、得体的举止还有简洁的风格，所有的这些特质加起来才构成了优雅。从更深一层的角度来说，优雅的本质就是在选择和舍弃之后呈现出的一种简洁之美。这一点从安格尔在创作中所做的一系列处理，比方说用色克制、突出线条等方面都得到了很好的印证。在这个单元里，我通过6幅名画帮你解读了2组法国的关键词，分别是自由、平等、博爱以及浪漫、时尚、优雅。